在是10月27号的早上6点，那我们现在位置是大甲高工。这么早来这边要干嘛呢？看到我的这个装备，就知道我今天又要来骑脚踏车啦。不过呢，为了要有下一集的雨婷去哪里，我们就不骑原本预定的88K 了，还是改骑42K 开心完赛就好。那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呢？继续看下去就知道啦。好，那我们大家出发吧。2019 Leaf Day 仲夏田野单车活动今年已经迈入第11年，分成42公里的花都路线以及88公里的苗栗鲤鱼潭路线。我跟着将近700位车友在踩踏中沿途享受美景。骑乘大约10公里后，抵达有台中博朗大道之称的外埔光优谷，绿油油的稻田搭配凉凉的风，实在是超享受。接着来到后里花博园区，可别小看42公里的休闲组，沿途还是有不少坡要征服。我们现在已经到了第一个补给站，泰安补给站。那我来分享一下刚刚一路上发生什么事好了。其实在前面几个坡的时候，我就想说，还好我是参加42K， 如果是骑88K， 我可能这几个坡就很想死掉了。然后再来呢，快要到补给站之前呢，想说，应该没有什么很难的路段，没想到一个超级无敌陡的下坡，是陡到那种你无法很畅快的让你溜下去的那种，因为你会连压刹车都压不住，就说不行，我一直会要往我前面的伙伴身上冲。然后后来我看全部人都没有用骑的，每个人都是用牵的下车，所以这边告诉大家，如果遇到很陡的坡，不要勉强自己，一定要用牵的下山比较安全。接下来我们这边休息一下之后，我们就要到前面有个景点是旧的泰安火车站那边玩一下。经过古迹旧泰安火车站，当然要停下脚步进来晃晃喽。位在后里的旧泰安火车站1908年通车，虽然在1998年9月后停驶，少了乘客的百年历史，变成了泰安铁道文化园区。非常推荐大家来这边吃个冰、拍拍照，感受古迹的魅力。好了好了，我们要赶紧出发，不然要被关门喽。我现在已经到了88K 跟42K 的交叉点了，这时候呢，到底我内心会做出什么抉择呢？没错，我们就是要往直走的42K， 那我们继续往前走吧 ，Go！看到力宝乐园的摩天轮，就表示我们离第二个补给站不远啦。听说 Leaf 准备了厉害的甜点，要在终点前好好帮车友们补充体力。最后一个补给点，有我最爱的豆花。骑这么累就是为了这一碗美味的甜点，那我先帮大家试试口味的。好幸福哦！吃完豆花之后呢，我跟我的同伴就在这边等骑88K 的 CCC Leaf 车队经过。想不到我们措手不及，完全没有拍到他们经过的画面，他们就像风一样这样咻就骑过去了。好，看完他们飞速过去，我们也要飞速回终点咯。剩下最后8公里就要抵达终点大甲高工咯，那就一边看我冲刺，一边听我分享这次的心得。 Leaf Day 仲夏田野是专为女性车友设计的单车嘉年华，从路线规划、补给品都能感受主办单位的用心，非常推荐像我一样初阶车友来试试看42公里，不但能挑战爬坡，享受骑乘的乐趣，完赛后还有丰富的场边活动，保证收获满满。
骑完之后就是 It's Party Time， 又来领物资吃东西了。谢谢。恭喜恭喜！哎，往前还有，往前边，往前往前，人家照相，人家下一个。谢谢，谢谢。你以为补给只有这样吗？压轴的还在后头，走，我们来看看有什么。好吃的沙拉汉堡，骑这么久回来吃个健康的食物，赞！赞，谢谢。大腿前侧是不是？对，前侧，好，那我们过来这边。今年活动最大亮点就是有一级职业女子车队 CCC Live 前来同乐，压轴登场的当然是大家最期待的签名会喽。那首先我们先请 Marta 用中文来跟大家自我介绍。你好，我是 Marta Lach， I'm from Poland， I'm 22 years old， I'm from CCC， it's my first year in pro cycling。I really like sprint and I also love climbing. Maybe I'm not so good in climbing, but yeah, I really like it. So here in Taiwan is just beautiful and I enjoy it, completely enjoy it. So how's it feeling to ride in Taichung with so many fans? Oh, it's so beautiful. That's many people, they come to us, they want to meet us and ride with us. It's amazing and they give us additional energy to ride and it's something really special. Thank you, Marta. We know you're from Poland. Yes. So how to say bye-bye in Polish? Cześć! Cześć! Trzymajcie się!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